芒果。吃一个冰淇果冻。看我这菜园子，大白菜、西红柿、蘑菇、开心果都有。还有白菜。信息香叶慕斯。吃一个蛋糕。大带细胞疹。今天吃一个菜园子。吃点土。
蓝莓奥利奥的毛巾卷。我学会了这个吃泡泡雪泥的方法，再挑战一次。先这样吧，找一个小口。挑战成功！挑战成功！再喝一个。这个是抹茶红豆的。这个是冰山，这个是熔岩，我不知道它们两个有什么区别。尝一口啊，先吃一口汴西果冻。冰山尝一口。感觉一样的味道。摸我一手。今天的热量太高了。榴莲千层。天哪，这个玩意儿威力这么大吗？喷我一脸，我都不信挑战不成功。好像是镊着这个吧。我又挑战失败。最后，小雪人儿。